到是无脊椎动物里面最重要的一个单元，叫做节肢动物哈。节肢动物呢有几个重要的特点，好，第一个，它的身体有没有分节呢？啊，身体是分节的。身体分节哈。哎，它跟谁是一样的？那个蚯蚓。蚯蚓。它是什么动物？就是有一节一节节肢环节动物们，环节动物也是分节，对，那节肢动物也分节，对，但是呢，更进一步的是，节肢动物不但分节，而且它还有外骨骼，它还有不同的节，它具有对，它具有外骨骼。什么叫外骨骼？外面的骨骼。你们看那个蚕脱壳，那个壳就是外骨骼，哦，硬的壳，或是像你吃螃蟹不是有壳吗？对啊，好，那东西就叫外骨骼，蟹肉棒，具有外骨骼。那这外骨骼的成分呢，是一种叫做基底脂的成分。是的，哎，跟那个什么，跟之前有学的对真菌的细胞壁一样哦。好，基丁脂。好，第三个，这个节肢动物还有什么样的特性呢？它具有附肢。什么叫附肢呢？就是两个螃蟹，那个不是会长脚吗？那叫附肢。可是你看蚯蚓有没有长腿？没有。所以具有附肢哈，附肢就是附属的肢体叫附肢。那你要知道什么叫做附肢？附肢指的是例如翅膀，苍蝇不是有翅膀吗？对，还有那个蜘蛛的脚。对，例如脚、翅膀，还有什么呢？像。螃蟹有什么？脚、夹子、螯、对，螯也算。你们念夹子吗？螯、螯、好小声。螯、螯、螯。好，还有什么呢？嗯，还有哪些是属于附肢呢？嗯，蚕。嗯，我想想看哦。附肢差不多是这样子。对，差不多就是这些的类型哦。好，螯组。OK， 所以。这些都叫做附肢，知道吗？对。还有有些会有，不是有触角吗？嗯。触角也是一种附肢，触角。像那个蟑螂不是有触角？有爪。好，那么它们呢，可以分成，其实可以分成五大纲。可是因为我们不会讲那么多哈，我们介绍几个比较重要。第一个可以分为，那我最后两纲不会讲哈。第一个叫做昆虫纲。嗯。昆虫呢，怎么样辨认呢？看它们六只脚。对，昆虫是六足动物。然后会分成三段。对，身体分什么？头。头、胸、腹，对。对。好，来，那我先讲一个简单的，昆虫是六足，那蜘蛛呢？蛛形纲。八足。对，八足，蛛形是八足。好，最后是甲壳类，像螃蟹跟虾子是什么？虾子叫做十足，他们有十只脚，有两个比较大，十只吗？十足，不对，虾子，好，可以吗？从脚来看，可以。好，第四个，还有一个叫做唇足纲，这个是补充，唇足就是所谓的嘴巴，蜈蚣会被叫什么虫？你知道吗？百足虫之类的，我还以为叫蜈蚣虫，唇足纲就是蜈蚣，嗯。蜈蚣就是被称为叫百足动物，对不对？嗯嗯，它有一百只以上。没有，那只是一个比喻而已。夸饰吧。还有一种虫叫做千足虫，听过？就一千只脚脚。不是啊，不是一千脚脚很多只。是谁？流星雨。马路知道吗？就是马路的话叫做背足纲啊，哦。它每个身体都有四只脚，哦。那蜈蚣的话，每个体节有两只脚，还是它没有万足虫。哦，没有，知道这里。等我们发现。背足纲就是所谓的马鹿。你就随便把现在一只马鹿，然后就说它是万足。好，所以呢，那同学最后补充就是，节肢动物是所有动物里面数量最怎么样？多。最多哈，全世界最多最多，据估计大概有950万种以上哈。950万。它是全世界怎么样？最多的。那最多里面又谁是最多的？昆虫。没错，昆虫是。全世界种类最多的一种生物，那我们来介绍一下昆虫。嗯，把它移过来一点。好，昆虫，我们先看第一个昆虫。昆虫呢是第一个数量最多的生物。
全世界数量最多，种类也最多。是的。好，它的身体可以分成什么呢？头、胸、腹。对，分三节哈，就是头、胸部、胸、腹、腹、臀部。比方说一只甲虫哈，你就看一只甲虫。我养过哎。对，它这边是它的螯，它那个夹子。很难过哎。他眼睛在这边，哦，好可爱。然后这是他的身体。老师，你画的真可爱，可惜差我一点。好，这是他的身体，可以分成头、胸、腹，哈、哦。那他的腿长在什么地方？长在这里。在。哦，我有。两个，三个。为什么觉得这个有种蜘蛛的感觉？变成蜘蛛。因为他们跟蜘蛛一样，都是所谓的节肢动物。所以他们的像翅膀啊，哈，还有这个腿都是长在胸部比较多。嗯。好，所以分三节，然后呢，有。他们几乎都不会飞。哎，其实他们会飞哦。我几乎都没有。他们有两对翅膀，一对是在外面的硬壳，那硬壳掀开里面还有一个软的。好，大多什么？大多具有怎么样？具有几对翅膀？两。对，具两对翅膀。是不是透明的？对，里面应该是透明，有点半透明。为什么他们都不飞啊？因为没有事情给他飞啊。我都把它具有两对，像蝴蝶，蝴蝶是两对翅的，我们蝴蝶都这样画，对不对？这个翅膀有两对，知道吗？好，好，那比较特别的少数几种是一对翅膀。苍蝇。对，就是最讨厌的两种生物，像苍蝇跟蚊子。对，O型啊，当然就是只有一对哈，但是例外就是蚊。你就这样记嘛，最讨厌的昆虫，蚊子跟什么呢？苍蝇，只有一对翅。一对翅。可是他们不是有两片吗？那就一对啊。就两个是一对啊，哈。那还有更讨厌的，没有翅膀。跳蚤。跳蚤，对。那尘螨呢？尘螨是属于蛛形纲，它八只脚。哦。跳蚤跟这个衣鱼。不知道有没有听过什么是衣鱼？就是一种会吃书本的一种。哦哦，所以我们的书展开来，说不定都有吗？对，衣鱼是他们是无刺的。我们家有时候会有。他们比较古老的类型，他们没有翅膀。有时候看那种很小很小的。衣鱼就是它长这样子，没有，银白色的。很小吗？它还活着吗？然后身体这样子，就是有尾巴有三个。哎呀，哦。会不会在有衣服？对，加衣服。那会不会在书里面？对，书也有，像我们家。这时候就瞬间把书。我刚刚那我就觉得好恐怖哦。对，这个呢，这两种是没有翅膀的。那大部分都是两对翅，像蝗虫、甲虫，哦，还有什么呢？蚱蜢，还有蝴蝶，对不对？还有什么样？还有蛾啊，对不对？这些都是两对翅膀，所以这四个比较特别，你要记一下。好，那昆虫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现象叫做变态的现象，完全变态。对，他们会进行变态。以前我教过。各位，你知道什么叫变态吗？知道，就是那种变态，变化、进化，对，不是进化，就是灯短，变成不一样的东西。对对，因为它体内有很多的内分泌开始怎么样，荷尔蒙开始变化。思想就它灯短。不是思想，是对，就是类似我们小朋友长大一样，我们内分泌也会影响。灯短虫。那它的变态呢，有分成两种哦。小变态、大变态，其实应该说是三，又是完全变态，又是无变态，又是完全变态，就是非常变态。那我们课本写的是完全变态跟什么呢？不完全变态，那我们是不完全。我们不算。我们没有。我们是，我们只有分变态跟不变态。其他动物也会有类似，比方说青蛙，小时候是蝌蚪，对不对？哦，完全那个也是变完全吗？那也是一种类似变态的。那就是完全不完全。我们讲完全不完全是在讲昆虫而已，我们不会拿其他来讲。因为完全不完全只有在讲昆虫，那差别什么地方呢？完全变态就是它小时候是软，对不对？软，然后变幼幼虫，幼虫，幼，然后蛹再成虫。对，它会有个现象叫做幼虫现象啊，因为不是有个蛹的现象。什么叫蛹？就是属于完全变态。嗯嗯。那如果没有蛹的现象，就是属于呢不完全哦，幼软，然后再幼虫，直接变成什么成虫。好，那同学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他们从小长到大，他们要进行什么过程？
因为它身体很硬，长大的过程，长大要把皮脱掉，那叫什么？脱皮。哎、那你不要小看这边所有生物都会脱皮哦，不管是昆虫、蜘蛛、蟑螂会脱皮，蜘蛛也会脱皮，甚至连螃蟹都会脱皮。所以只要节肢动物都会脱皮，螃蟹不会脱，不是所有都所有的都会脱皮。跳蚤也会。也会脱皮，对。好，我也会脱皮哦。他们会进行脱皮。老师，那蚕也会，如果你晒伤的话。他们会脱皮，知道吗？因为外面它长大，那个壳还很小，就像你衣服不能小时候一直穿到大的，你要怎么样？换大件一点，对哈。好，他们会进行脱皮，所以呢，水。那各位，那这边你要记一下，谁有这种蛹的现象？首先是什么？甲虫，就是这样。甲虫小时候不是会形成一个那个卷曲蝴蝶，白色的那个蝴蝶，蝴蝶。好，还有蝴蝶，对不对？对。还有苍蝇也会哦，苍蝇会有那个，就是放东西好像放太久还是？对，它会长出一个水在水里面，好像芝麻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好，苍蝇会哦，苍蝇，还有蚊子也会、哦。那个会动吗？那个会动吗？会，孑孓。哎、它这个不会动。对，孑孓呢，小时候它长大会变成蛹的状态，所以蚊子也会有蛹。老师说有点像芝麻的是蛹还是是软？如果我们不小心吃到，苍蝇的是软还是幼虫？苍蝇的是它的那个蛹，放水放在那边，有，很像芝麻那边。好，那不完全变态课本讲哪些例子呢？比方说蝗虫、螳螂、蟑螂。对，蝗虫。嘎爪。蟑螂的小时候好像黄白色的蛋蛋。对。蟑螂，我写个蟑就好了哦。那我们找不到吗？还有螳螂。你要蟑螂，就是把它灭绝掉。好，那么这几个就是他们小时候跟长大怎么样？不一样，一样，几乎都差不多，是吗？不完全，就是小时候跟长大怎么样？很像，很相似。但完全变态就是小时候是毛毛虫，然后变蝴蝶，有没有差很多？有，差非常多，对不对 ？OK， 所以这就属于。啊，可是蟑螂小时候不是一颗白白的蛋吗？那是蛋啊，可是它孵出来就是小蟑螂。哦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这个是昆虫界。那其实还有提到其他的，像蜘蛛，蜘蛛会做什么事？会结网，对不对？那蜘蛛的话，它身体只有两节而已哦。上面跟两节。就是头、胸跟腹，因为它是头、胸、腹，对不对？三节。可是呢，蜘蛛怎么样？头、腹，头自己一个。头，然后再来就是。那蜘蛛呢？我们把这个地方叫做头、胸。头胸吗？头胸不是头腹，头胸。那这个地方叫什么？腹部。腹，所以它只有两节，知道吗？头胸部跟什么？腹部。好，那它有八只脚，这是大概知道一下就好了。那它也会脱皮。那还有什么呢？甲壳就是什么呢？螃蟹，对，螃蟹的话是它身体有几只脚呢？其实你算大概只有八只脚，可是它有另外两只在哪里呢？就是变它的什么？鳌。鳌主就是两只鳌。对，所以螃蟹呢是十只脚，因为鳌也算脚哦，可以吗？